自从你的暗恋被爆后，脑子里就只剩下了怎么追男人。这句话用在王祖杰身上再合适不过。和新选哥一起排练舞蹈，被迷得神魂颠倒不说，连走位都要和意识一起出走。看起来这样子就像喝了2两。平时王祖杰说话超绝尘男音，可以。价钱最恶心的这个橙子，但只要新选哥一出现，你杰哥势必要把自己嗓子狠狠夹起来说话的。不用吧，我觉得整片的更有冲击力。旁边的人一瞬间都没反应过来，弹幕更是满屏的问谁在说话，甚至死要面子的王祖杰，就连和右边的队友递个杯子都在担心自己的脸会不会在新选哥视角不好看，所以就算队友在右边，任务是要把杯子递过去，王祖杰也就是不肯把脸撇到右边。到底有没有人来管管关俊成的死活啊？在私在物料里神的没边，完全不顾自己的形象，但一走到新选哥面前就开始装矜持装可爱。好吧，其实你杰哥有2个人格来的，只不过看到穆芷成会自动切换罢了。